上海人得注意了。今天早上我一早起来的时候遛狗发现天空晴朗，真的好好的天啊！我心里想，这个雨会来吗？应该拖到下午临下班的时候才来吧。没成想刚遛完狗回家，天就阴下来，而且全市都已经发生了下雨的现象这个雨呢稀稀拉拉一点一点，但是到明天就不一样了明天的时候呢，这个雨势将会增大，真的是台风来了。我们从这个台风路径这个模拟演示来看的话呢明天是上海风大雨大的一天，而且相当于台风，因为台风登陆之后破碎之后的残体是顺着这个海岸线过来，正好经过上海，对上海的影响相当大，而且到11月3号左右呢，将会影响日本全境这样一个大的台风天，已经叮嘱大家要囤粮了，要囤积好一些水，你以免到时候停水停电什么的所以家里备一些干粮是必要的。当然，今天台湾全省都已经停工停课了，那上海明天有没有可能停课呢？